你好，我是方炯嘉，刚刚发了我的新专辑，叫《教你单击打》，希望你们多多的支持。我是方炯斌，今天他要唱一首《没那么简单》，可是邀来很多的巨星上身，祝贺自己。相爱没有那么容易，每个人有他的脾气，过了爱做梦的年纪。印度人唱。轰轰烈烈不如平静，幸福没有那么容易。李宗盛才会特别让人着迷，什么都不用的年纪，曾经最掏心，所以最开心。曾经王杰，相爱没有那么容易，每个人有他的脾气。张学友，过了还做梦的年纪，轰轰烈烈不如平静。幸福没有那么容易，500才会特别让人着迷。Online， 陈升，什么都不懂的年纪，曾经最掏心，所以最开心。小虎姐，曾经，郭富城，你好，我是郭富城，对你爱不完。泰国人唱的。相爱没有那么容易。五月天阿信。相爱没有那么，哇，有点难哎。小虎姐唱五月天的歌。小虎姐唱五月天的歌。希望你我讲过的话，放在心肝内，一种有一间。